今天由后学学习导读，请各位先检查自己的麦克风是否关闭。恭送永嘉禅师正道歌，君不见，绝学无畏贤道人。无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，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鼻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招拔舌成沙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，无损益，寂灭性中莫问觅。彼来曾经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，谁无生？若实无生无不生，万取机关木人问。求佛施功早晚成，放肆大莫把捉。寂灭性中随影着，诸行无常一切空。即是如来大圆觉，决定说了真。有人不肯认情真，直截根源佛所应。摘叶寻之我不能，摩尼珠人不是。如来常理，如来常理亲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证乃知难可测。镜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真年得。常独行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调骨神清风自高，冒着骨刚人不顾。穷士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则身长匹驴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，用无尽。利物应机终不吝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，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是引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成悟善知识。故因善棒起愿亲，而表无生持忍力。中亦通，朔亦通，定慧圆明不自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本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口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微，
天龙即听身心悦，游江海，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，坐一禅，雨墨动静体安然。纵欲风刀禅堂堂，假老毒药也先贤。我师得见难登佛，多劫曾为人入仙。人入仙，几回生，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荣辱何忧喜？入深山，住兰若，沉吟幽却长松下。睡悠游静坐也真也香，生家，去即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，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有如养剑射虚空。视力尽，剑还坠，招得来生不如意。尽是无为十相门，一超直入如来地。但得本，莫愁味，愁梦琉璃含宝月。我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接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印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抚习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虚是词，如来藏经，如来宝藏千中基，不求真，不断妄。了知二法空无相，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，见无碍，豁然迎彻周沙路。万象森罗隐现中，一颗圆光非内外。或打空，或因果，茫茫荡荡遭殃祸。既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避逆而投火。舍妄心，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降我心，降为心，损法财，灭功德。莫不由失心意识，是以禅门了却心。遁入无生之见力，大丈夫领会见。般若风息金刚眼，非但空吹外道心。早晨若却天魔胆，正法雷及法鼓。不持云溪洒甘露，龙象触踏论无边。三尘五性皆醒悟，雪山肥腻更无杂。纯珠醍醐我常大，一性圆通一切性。一法遍含一切法，一月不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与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
我信同共如来合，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业，弹指圆成8万门，刹那灭却三习劫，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物与无灵觉合交涉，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无涯岸，无涯岸，不离当处禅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，不可得中只么得。莫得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，有人问我解何中？报道摩诃般若力，般若力，或是或非，人不是。逆行顺行天莫测，无早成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同，见法床，见法床，立中指。明明佛舍，明明佛佛事事朝夕事。第一切业第一手迦摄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，入此土。菩提达摩为初祖，6代传依天下闻。后人得道何穷数，真不利，忘本空。有无俱浅不空空，20空门缘不着。一信如来体自同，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痕，能够尽除光实现。心法双忘，性即真，结末法24，众生福薄难调治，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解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诉更尤人，却得不遭无间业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没谈林，无参茶树，坛林呢？玉密生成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行皆远去。狮子儿，众水而后，众水后， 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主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，没人骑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三真成人三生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吾早年来积学问，一成讨书数寻经纶。经论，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何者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称等绝虚行，多年妄作风尘客。众信邪，众性邪，错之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层精进没道心，圣清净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矮，
空拳指上哎生世界，直指惟越往师公。跟进法中虚念怪，虚内怪，不见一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应还须宿在。还宿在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挫。菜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师犯众勿无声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师之吼无畏缩，身结懵懂顽皮打。身结懵懂顽皮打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恶比丘犯淫杀，玻璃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有如恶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世事供养感慈劳，万两黄金亦消得。粉骨碎身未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圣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觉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无偶，一切圣贤如电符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向驾真容慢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测？大象不由兔精，大物不拘于小节。末将管见方当昌，未了吾今为君爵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，佛说弥勒救苦经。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。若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震开雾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广东。南北两极连中续，委员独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桥，无影山前对合同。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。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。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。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。休听邪人胡说话，老栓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通天教，老母降下真天咒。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。
五方列仙下天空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通查得清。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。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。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。请领36元奖，500灵官紧随跟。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金脸红发显神通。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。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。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生，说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唱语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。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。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盖宝阿弥陀佛时空，一空再空3空4空5空6空7空8空9空10空手。爱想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弟子李所谓，姓女洪诗婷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自导，圣持昭格采纳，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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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的，感谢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或许今天学习导读到这边，感谢大家，晚安。谢谢国瑞前贤导读。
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大德一同护持。晚安。晚安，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啊！前贤们晚安，很优秀，很优秀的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谢谢大家一起护持，帮忙诵经导读哦。感恩啊！前贤们慈悲啊，感恩哦，感恩护前人慈悲。晚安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哦，感恩啊，感恩护前人慈悲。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洪前贤晚安，杨前贤晚安哦。感恩。